果你曾是千娇网的女孩，一定听说过这本以媚术为大杀器的大尺度小说。没想到到了8012年，它居然被改编成了网剧，还在上线播出了。媚者无疆剧版由原文作者范明班麦亲自操刀，对小说进行改编。乱世女子苏七雪在机缘巧合之下进入杀手之域鬼鬼化 HUA 城，她被赐名晚妹，开始了为生存奔波的炼狱之旅。晚妹可能是史上求生欲最强的女主角，进入鬼化城之前的遭遇怎一个惨字了得，家中贫困，她主动扛下一大半责任，每天去搬尸体赚钱。这样清贫的日子虽然劳苦些，好歹还有相依为命的亲人，但没想到上一秒父亲还在用奶妹赚回的钱，下一秒就把他卖给了青龙。这父亲也是心够狠，晚妹意外结识鬼化城女杀手，后者给他指了条明路，既然你那么惨，不如来鬼化城。于是晚妹靠机智逃出了危机四伏的青龙，摆脱了各路追兵，徒手爬上悬崖，在乱坟岗待了整整一夜，终于来到了鬼化城。别的女主角活下来全靠一路开挂的主角光环，晚妹能活下来只靠自己惊人的求生欲。然而并不是到了鬼化城就能高枕无忧，在鬼化城的生存似乎变得比外面更难，因为这个杀手之城的规矩实在是太多了。杀手们有着等级森严的权力阶梯，最低级的地杀稍有权力的天杀人中龙凤的血杀之手遮天道城主，等级之间的流动性很大，杀手们稍不注意就会被后来者挤下去。生存能力极强的晚妹位于哪一等级呢？抱歉的告诉大家，他刚开始连最低等级的地杀替补都排不上号，随时面临着一命呜呼。但晚妹小小的心里藏着大大的梦想，为了活下去就要一步步成为强者。他无处可逃，亦无路可寻。媚者无疆讲的正是菜鸟的成长史。作为观众，这一波观剧体验还是很奇妙的，仿佛戴上了 VR 眼镜打网络游戏，跟着晚妹一起升级打怪，走上人生巅峰。想走上食物链顶端，就要不断接江湖任务，有时是谋财，有时是害命。晚妹的第一个任务就是杀死神医沈墨和拿到挂件草，有严格时间限制，还有对手与他竞争。完成任务以后，晚妹的去回秉城主，从而升级为的杀后补，这和网游中做任务后领金币从一级变二级简直一模一样。游戏中菜鸟的生命值是有限的，晚妹的生命也是有限的，而且没有复活机会，所以任何任务他都只有一次机会。抱着向死而生的勇气，时不时要注意自己的血槽。当然剧中也少不了 NPC 非玩家控制角色，比如两位男主角。鬼化城的标配是每个女杀手都有一名男影子助手，晚妹的影子是身世成谜，不甘人下的长安，男一长安服务型 NPC 技能训练晚妹的技能，为他补足装备，退能生火做饭，陪聊陪玩，照顾几句，看起来莫名觉得很甜，有没有？小声剧透一句，忠犬系长安可是晚妹的官配哦。这对晚 RCP 我先磕为敬。男二公子，剧情型 NPC， 负责提点晚妹，必要时给予帮助。公子是皇亲国戚，母亲曾掌管过鬼化城，后不知所踪。公子为躲过皇帝的迫害隐居于鬼化城，也是唯一可以和城主抗衡的势力。除了 NPC 还有必要装备红魔伞，这把伞是地杀专用，和杀手相依相伴，以被杀之人的鲜血供养，每杀一个人伞面上就会吸血绽放出一朵金莲，伤满十人生十朵金莲，伞就能助杀手内力大增。网剧目前已经更新了6集，虽然晚妹还未成为的杀拿到红魔伞，但多条故事线并行，她与服务型 NCP 已经经历了几轮生死考验了，也会甜蜜会虐。奇幻小说改编成剧，人物关系在线上算容易，难的是书中场景的还原，原著小说里的设定比较虚无，概念玄之又玄，
要落地成视觉上的建筑布景，美术部门需要进行艰难的再创造。作为一部网剧，通常这部分就会被避重就轻的省略了，但魅者乌江偏偏在场景设计上下了很大的功夫。以彼岸店为例，彼岸二字似乎很难把握，每个人心中都有不同的理解，设计师另辟蹊径，把此场景设计为倒过来的宫殿，虚幻与真实互为镜像，还有作为鬼化成权力中心的吹杏楼，更多的是追求错落有致的对称感。一对称的设计凸显它的庄严与肃穆，以及尸横遍野、血肉横飞的乱坟岗，并娇细公子居住的幽暗清雅听竹院，丢弃尸体的嶙峋悬崖，都做到了尽可能还原。或许这是因为主创几乎是纯电影团队，监制徐纪周是心理最知城市之光的导演，制片人张磊打造电影绝技，武术指导郭勇也是电影亿万武术指导，美术指导李坤参与过银百为唯一笑很倾城等等。电影的配置往往对细节要求更加严格，也令作品变得更耐看。除了场景美，画风也很美。网剧一开场就是隽永雅致的古风漫画，交代五代十国的乱世背景，暗黑童话般的画风描绘了江湖上以师妹行凶的杀手组织。水墨画不仅用来交代背景，还被用来补充前情。如剧中公子回忆自己的眼盲一段，眼盲心却不盲，眼盲只是为了夹缝求生，而想出这一招的恰是自己的母亲，他满怀悲痛亲手毁了孩子的眼睛。水墨画的主要基调是冬雪的白色、鲜血的红色、发丝的黑色，三种色调相互映照，好似古人的写意水墨画。据制片人介绍，这部剧的人物关系特别复杂，前因后果特别多，所以把它都改成动画，比影视剧不断闪回的情感浓度高。其实这样做很费钱，找了国内游戏团队做，所以整个全片的片头就变成了纯 CG 制作。网剧通常极度依赖点击量，在魅者乌江并没有把经费花在请的演技高流量的明星上，而是启用演技能打的新人演员，把节省下来的成本好好的用在刀刃上，提高剧技的整体质感。私心觉得这样的做法才是大势所趋啊。CNN 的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